报的第101页，我们要来接上我们的这个温湿度计的。那温湿度计它只会用到三个脚位而已，中间第三根是没有作用的，好，没有作用的。那你一定会说，厂商为什么就不要把它剪掉？因为剪掉还要人力嘛，所以就留着。对，目前第三根是没有作用的。那麻烦各位特别注意一下，这是我们所有玩的元件里面最会烧坏掉的，因为接电打就马上变暖暖包。我给你看一下，坏的会变怎样？有没有？你如果觉得怎么一直暖和起来了，就要注意一下了。因为它会，为什么接电打？就正负极接相反，人工修怕灯啦。好，修怕灯为什么？来，各位，你们的盒子里面有没有一颗是蓝色的？这一颗有没有一颗这个蓝蓝的？麻烦你，这样叫正面，有网格状叫正面，翻过来平平的这叫背面。你不要接颠倒，我们等一下是正面，有没有？啊呢，正面的，好，就跟我现在简报上的一样，这样有没有看清楚了？好，那所以呢，为什么会接颠倒，你知道吗？因为这个地方。你看哈，我用这里，第一只脚是这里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第一只脚就是电源，第四只脚就是什么？接地，所以你知道为什么翻过来刚好就会修怕灯吗？因为颠倒，正电接到接地，然后接地接到电源，它就会融化，好，就会融化，所以麻烦各位要接对，那么。了解这个之后呢，你现在要把你的面包板拿出来。各位有一个黄色的或者是白色的面包板，有没有？你们的盒子里面还有一颗这个，麻烦你跟我一样摆横的就好了，好吧？你跟我一样摆横的，横的。那现在呢，等一下我们先稍微认识一下这个面包板哦。面包板简而言之啊，要关门啊吼，没安怎？还早，还久，还久。你确定吗？你不要等一下我们关在里面出不去哦。我比他们大。好，来你看一下，我们好，再过十分钟就要停止计数了。哦，那还好哦。来，计数的读者，我们原则上面包板就好像延长线一样啊。好，因为我们脚位不够延伸，或者像这样的，你知道为什么要面包板？因为你看到这个温度、湿度有没有那个很细？你有兴趣，你可以用刚刚那个杜邦线接看，插不住，太细了，好，所以你就把它弄。那但是要留意一下，我们的那个面包板的话，我们在上面这里哈，简报的第97页这里有一个面包板，我用这样解释比较快，这样子会通，红色这个会通，也就是你如果插一个在这里，这整条都是一样的。比如说我如果这里是接电源，那下面这个都等同是电源。如果我这边插了一个这样子，我这边插了10，那下面这个就等同都是插在那个10的讯号线上。好，就是直的，横的来讲哈，横的来讲这样是通的。那它有中间有储和焊接，上跟下不通，这样了解。再来横的彼此不通，就是有直的是通的，好。啊，你要看原理，就把它拆开，就知道为什么上下不通。里面就是这个金属嘛，所以是不是导电？这样有基本概念了。好，那我们往下走，赶快回到这边来。所以现在呢，我就把这个接上去咯。这个你插哪一个孔其实没有关系啦。那我是为了让各位看清楚，所以我稍微先弄比较上面，你可以把它压到底齁，像这样子。一般我会把它压到底，有没有？但是呢，我稍微拉上来一点，因为你这样比较好看到。我们刚才有没有特别强调，第三只脚是哪一只？是不是这一只没有作用？第三只没有作用，所以你就把这个线插在哪边，我就先把一根一根，一、二、四，好吗？二，再接上第四个哦。有没有？这样就接好了。好，就是你这边把它对好，一二四。好像这样，但是你这样看比较不清楚，我就稍微把它摆平。
好，你就接到124。待会呢，就是这些线再把它接到哪里？我们的开发板上。所以我现在第一根，我刚刚的第一根就是这个棕色的，是电源，我们接到 3.3 伏特。好，你知道接到这边，各位这个要麻烦你一定要看对哦，看走眼，就是70块哦。好，一个那个温湿度就是70块钱哦。好，那第二根就是我的讯号线，我就接到05。好，这边就接到05。其实讯号键就不，你也可以接别的啦哈，只是我这边接05而已。好，第四根哦，第四根，你看我的第四根是红，黄色的，就是接到 GND。拜托拜托，千万不要接颠倒哦。我们只有三根线而已哦哈。请问这样 OK 吗？可以。通常我在上小朋友的时候，我这边都会附带一句，老师检查过后才可以插电。你自己左右先帮忙看一下，好，先帮忙看一下，确认一下是不是124。好，最重要就是电源，第一是电源 3.3 就可以了。好， 3.3 伏特。然后第四条是 GND， 好，你可以再检查一下，彼此再 double check 一下。真的没问题，你再插电。好，真的没问题，再插电。好，这样插上去，记得如果感觉越来越温暖，赶快断电。你也甭换买啦，就是它会越来越烫的话，就表示你真的接错了。好，真的，但是那时候通常都来不及，只是烧的严重不严重而已。这样硬体接起来没问题，没有的哈。